山东有个农民连续咳嗽10多年，突然有一次胸口一阵剧痛，竟咳出了个异物。医生看到之后，果断选择报警。这是怎么回事？这位农民背后又藏着什么秘密？这期咱们讲讲高奇轩的故事。1956年的一个清晨，阳光洒在麦田上，高奇轩和往常一样，与妻子在田间辛勤地劳作着。突然，他的胸口一阵剧痛，开始剧烈咳嗽。高奇轩的咳嗽其实是老毛病了，足足有10年出头了，但这一次咳嗽的非常厉害。看到这种情况，妻子也吓了一大跳，赶紧过来扶着他，还帮他拍拍背。没过一会儿，高奇轩咳出了一个带着血迹的分泌物。妻子凑近一看，吓得差点叫出声，竟然是一颗子弹。周围劳作的村民们听到动静后，大家都围了过来，大家你一言我一语，满脸都是疑惑。这个平日里沉默寡言的高老汉，身体里怎么会有一颗子弹呢？在众人的搀扶下，高奇轩被送到了医院。一路上，他紧紧闭着嘴，眼神中透露出一丝复杂的神情，似乎在极力隐藏着什么。到了医院，医生们经过仔细检查，惊讶地发现高奇轩身上布满了大大小小的伤痕，他的胸腔里还有子弹穿过的痕迹。这些发现让医生们震惊不已，他们实在难以想象这位普通的农民到底有着怎样非凡的经历。而此时，高奇轩面对医生们的询问，依然沉默不语。无奈之下，医生只能悄悄地选择了报警。当警察赶到医院，高奇轩看着眼前严肃的警察，知道再也无法隐瞒那段往事了。他缓缓开口，声音低沉而沙哑，揭开了那段往事。高奇轩出生于1921年，家境非常贫寒，父母都是农民，父亲靠着一手蒸馒头的手艺，在镇上开了间小小的馒头铺。一家人虽然日子过得紧紧巴巴，但也还算安稳。然而日寇的侵华彻底打破了这份平静。1937年，一群日本侵略者闯进了他们小镇，烧杀抢掠，无恶不作。高奇轩家的馒头铺也没能幸免，被日军砸了个稀巴烂。父亲上前阻拦，还被打成了重伤。高家兄弟俩的心中充满了愤怒，在国仇家恨的驱使下，高奇轩和哥哥高启炳毅然加入了八路军。由于他们会蒸馒头，八路军的同志便让他们重新把馒头铺开起来，以此作为掩护，为部队搜集情报。1939年的一天，哥哥高启炳接到了一份极其重要的情报，需要立刻送出去。但是当时铺子里来了不少日军，哥哥根本走不开。思来想去，他把这个艰巨任务交给了弟弟高奇轩，并且再三叮嘱一定要把情报送到。18岁的高奇轩接过情报之后，小心翼翼地藏好，然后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，朝着目的地走去。一路上，他的心都提到了嗓子眼，时刻警惕着周围的情况。就在他走到一个拐弯处时，突然几个伪军和日军迎面走了过来。高奇轩心里立马咯噔一下，他意识到情况危急，也不敢多想呀，迅速往墙角一站，假装是在小便，同时顺手把情报扔到了地上，又用脚踢了些土，把情报掩盖起来。几个伪军走上前，上下打量着高奇轩，看着他那双露出脚趾头的鞋子，又在他身上搜查了一番，一无所获后，便骂骂咧咧走了。等他们走远后，高奇轩迅速捡起情报，直接一路狂奔，终于安全地把情报送到了目的地。这份情报发挥了重要作用，让八路军成功避开了日军的一次扫荡。高奇轩也因为这次出色的表现得到了赞赏。第一次真真切切的为抗战出份力，他心里很高兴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高奇轩从一个传递情报的小八路，逐渐成长为一名英勇无畏的战士。他跟随部队南征北战，在战场上他总是冲锋在前，毫不畏惧敌人。后来在一次战斗中，敌人凭借有利地形，一次次击退了我军的进攻。为了尽快拿下据点，高奇轩所在的部队组织了突击队，他毫不犹豫地扛起炸药包，冲向敌人的碉堡。在枪林弹雨中，他灵活地穿梭着，敌人的机枪手榴弹不断朝他招呼。他和战友们成功炸毁了3个碉堡。可就在继续前进时，一颗手榴弹在他身边突然爆炸，巨大的冲击力将他掀翻在地，许多碎弹片扎进了他的身体。战斗结束之后，高奇轩被紧急送往战地医院。医生检查后发现，他的一只眼睛被炸伤的厉害，不得已摘了眼球，全身也多处受伤，都是炸弹碎片。医生们费了好大的劲儿，从他身上取出了10几片弹片。经过消毒、缝合、包扎，高奇轩的伤口慢慢开始愈合。他本以为自己只是受了些皮肉伤，养个10天半月就能重返部队战斗。然而事情没有他想象的那么简单，伤口虽然愈合了，但他总是觉得右胸口又痛又闷，一呼吸就疼得厉害，喘不过气来，而且一咳嗽就有想吐的感觉。这种难受的感觉时不时就会发作，每次发作起来他都疼得揪心呀，几乎无法呼吸。
当时医疗条件有限，没有先进的仪器进一步检查，周围的人都以为他是因为经历了残酷的战场，留下了应激反应。高启轩心里又着急又无奈，他实在不愿意就这样离开部队，可身体又不争气，最后他只能选择退役，回到了山东老家，拿起锄头当起了农民。回到老家后，高启轩也结了婚，但他身体一直不好，不能干重活，隔三差五就会咳血。一开始家人还以为是他得了肺痨，赶紧找了当地的医生来看。诊断过后说不是肺痨，也吃了很多药，但都没有好转。每次他难受的喘不过来气儿时，妻子就会心疼的帮他拍拍后背。说来也奇怪，拍打一会儿，他的症状就能稍微缓解一些。就这样日子一天天过去，高启轩虽然总是不舒服，但也没生命危险，渐渐的也习惯了这个怪病。直到1956年这一天，他突然咳出了那一颗子弹，高启轩这才明白，原来10几年来折磨他的罪魁祸首竟然是这颗子弹。这颗子弹穿进了他的右胸，恰好在胃部附近，虽然让他痛苦难受，但没有要了他的命。如今这颗子弹被咳了出来，高启轩顿时觉得胸口轻松了许多虽然还有些隐隐作痛，但和之前比起来已经算不了什么了。医生建议他到省城去拍片，彻底检查一下，看看身体还有没有其他的伤，当地还给报销。可高启轩却摆摆手，坚定地说道：没必要了，现在这点痛不算啥，不花那冤枉钱。从那以后，高启轩的身体越来越好。时光飞逝，到了2015年，高启轩已经94岁了。随着生活条件改善，在儿孙的陪伴下，他再次走进了大医院，准备检查身体。当他脱去上衣，医生们看到他满身伤痕时，都惊呆了呀。在 CT 扫描时，又发现他的肺部、胃部以及肝部都有部分缺失又长好的痕迹，很明显，这是当年子弹穿过身体时对周围器官造成的损伤。让人惊叹的是，靠着他自身强大的自愈功能，这些器官都慢慢愈合了。医生和护士们得知他曾在战场上受过如此重的伤后，都对他肃然起敬。这件事很快在医院传开了，随后又被媒体知晓。这时人们才知道，这位普普通通的农村老人曾经为国家付出了巨大牺牲。高启轩的事迹感动了无数人。面对众人的夸赞，他总是谦逊地说：我只是做了该做的，没啥大不了的。老人家值得点赞致敬。那个年代的英雄们，是他们的牺牲换来了我们今天的和平幸福，这份恩情永远不能忘记。好了，瑞谈故事会，感谢您的收看，点赞、收藏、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